新闻日评，深入浅出，考 FM 新闻生喉。教育部近日发表声明称，退出了中国关心下一代工作委员会发起的全国中小学生交通安全教育活动，并称有人以全国中小学生交通安全教育活动办公室的名义与社会公司签署协议进行商业牟利，与其无关。而29号，国家质检总局、国家安监总局官网同一天也发表了类似退出的声明，这引发社会的关注。三部委接连发声，宣布推出了同一项社会活动，罕有先例，但是背后的原因并不奇怪。根据媒体报道显示，近五年来，安全教育办公室在全国范围内组织推广小黄帽和校车工程等活动，并借小黄帽向企业收取上百万的赞助费和保证金，甚至与企业引发商业纠纷，对簿公堂。在此背景下，三部委的退出声明是对不当牟利持否定态度的立场表达，也是一种关系切割。有关行业协会存在的不正当牟利现象，公众并不陌生。无论是之前审计署的直接点名，还是各地近年来力推的行业协会去行政化，都指向了乱象之频之严重。但是与部分山寨社团不同的是，这次的安全教育办公室不是什么欺世盗名之辈，而是有着明确的官方背景。一，其接受关工委的直接领导；二，其成立的确得到多个部委的支持，相关文件里有各个部委的公章，管理架构也有各个部委的官员任职，其借助小黄帽等活动向企业收取赞助费不是主管部委所为，但是后者的声誉很难不受到牵连。客观来说，安全教育活动办公室呢，这些年主推的小黄帽等活动确实发挥较大的现实作用，但是以赞助费、保证金等名目出现的不当的牟利现象，就说明其同样重蹈了其他一些社团组织借权生贷的覆辙。换句话说呢，其初衷并无问题，关键是后续由于管理的失控，导致了活动偏离公益的内核，而变为少数人敛财的平台。这带来多重反思，这类行业协会的成立和运作，一些参与背书的主管部门到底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这牵涉两个关键问题，第一是主管部门在参与过程中如何充当好监督者的角色，第二是在发生类似乱象之后，主管或参与的部门又该承担怎样的管理责任。三部委在察觉到问题之后，集体宣布退出小黄帽活动，是对乱象说不。而实际上，对于小黄帽这样极具影响的公益活动，既然有公信力托底，就应在挂名之外，也对其具体的运转情况尽到监督之责。近些年，行业协会社团去行政化步伐在加快，但是对于安全教育办公室这类曾经发挥不小作用的组织，如何对之进行恰当的重塑，可能不仅仅是去行政化那么简单。这类组织也是清理社团二政府乱象亟待攻克的堡垒。现在三部委相继退出小黄帽这一罕见的举动，就是一种警示，社团行业协会不能搞借权生贷，扯虎皮式敛财。而在部分社团协会仍然带有行政化烙印的情况下，一旦出现问题，主管部门很难以去行政化之名完成责任切割。新闻生活，我是熊毅，感谢订阅收听，明天再见。